崇圣寺三塔是大理标志性的建筑，也是大理唯一一个5A 级的景区。这三塔的航拍也是我这次来大理必做的功课之一。但是实话说，这个景点的性价比并不高，来这里的游客也并不多。大理这个地方历史非常悠久，它原先并不叫大理，而是叫南诏国。在唐代的时候，属于中原王朝的附属国。随着历史的进程和时代的变迁，到了宋代，南诏国又演变为大理国。这座最大的塔叫千寻塔，塔高69.13米，共16层，是座方形密檐式空心砖塔，是唐朝南诏国劝封佑时期建造的。这南北2座小塔是宋代大理国时期修建的，高42.19米，是阁楼式的空心砖塔。为什么要建这3座塔呢？原因有2个。一是大理这个地方水患颇多，民不聊生，要治水先治龙。龙呢，只尊敬佛塔，而且惧怕大鹏，所以建造佛塔，并在塔的4角挂上铜铸的大鹏金翅鸟，恶龙就不敢作祟了。二是到了明代，大理就归属了中国版图。这座塔上永镇山川4个字是明代前国公穆英的孙子穆世阶所写，也表现了世代镇守边关的决心。这么高的塔，古人是如何建造的呢？原来是堆一层土建一层塔，塔建完了再把土挖走，有堆土建塔、挖土陷塔之说。这3塔后面的崇圣寺也很有历史，也是金庸的小说《天龙八部》里的天龙寺。大理国的22位皇帝有9位在此出家为僧，可见当时佛教在大理的盛行程度。皇上都不当，要去当和尚。但是崇圣寺后来遭废弃，已经成为了废墟，直到2005年才重新修建，所以寺庙非常的新，缺乏岁月的痕迹。寺庙又非常大，走下来得2个多小时，还得靠电瓶车代步，所以90%的人都止步于这3座塔。拍摄3塔倒影是广大摄影爱好者必做的功课。拍摄的地点有2个，一是在3塔倒影公园，二是在这个景区的巨影池。大理这个地方少数民族非常多，有10几个，占大理总人口的1半，其中最多的又是白族，占这些少数民族总人数的70%。这大理古城也是白族的建筑风格。大理古城的4个城门最繁华的是这南城门，
建议您来大理古城游玩，也要从这个门进入。城门上大理2个字，就是郭沫若先生那首七言绝句的标题。离开崇圣寺3塔，天色已晚，古城的灯光渐渐亮了起来。清风吹动着苍山的松林，我们游走在这洱海的深。古城里虽然商业气氛依然很浓，但也充满了浓浓的人间烟火气。这里停车非常的困难，嘿嘿，我多聪明，我是坐公交车来的。我不愿放弃，不愿离开你，因为我们曾经那美好的记忆。这里面吃的、喝的、工艺品、土特产，什么都有。每一个店铺都装扮得很有特色，逛一逛也是一种享受。因为我们曾经爱过那里。老婆对2件事比较感兴趣。我原来经常出差，临走的时候就说给他烙个大饼挂脖子上。现在倒好，看见大饼饿不饿也得买一个。2一个就是对猫有着极其深厚的感情，凡是跟猫有关的都得看看。云南瓦猫是置于屋脊正中处的瓦制饰物，因其形象颇似家猫而得名。原意是能使鬼的老虎，它的作用是辟邪纳福和镇宅。这里酒吧特别多，一家连着一家。可是跟自己家老婆进去坐坐实在是没劲，这得跟着别人家的老婆才有那么点意思。五华楼是城中心的最高点，爬上城楼可以看到古城的全景。下了城楼，你还可以在这个广场上和白族的老娘们们跳跳锅庄舞。我怎么就对这些小吃不感兴趣呢？我这个人呐，除了1日3餐以外，其他乱七八糟的东西基本都不吃。你看，这里到处都是傣家手抓饭，特色你总得尝尝吧。可是一吃，嘿嘿，也就那回事儿。总说对古城不感兴趣，可是这一转也觉得挺好看的，尤其是这夜景，不知不觉转了2个多钟头。从西城门一出去就是我们的酒店，老婆举着淘到手的瓦猫，乐得嘴都合不上了。